这是发生在动物界暖心的一幕。一只红毛猩猩正在给小老虎喂奶，它紧紧将虎宝宝搂在怀里，似乎将它们当成了自己的孩子。原来这只母猩猩贝娜是4只虎宝宝的养母，几只小老虎出生不久便失去了母亲，自此贝娜就担负了虎妈的责任。她对几个孩子视如己出，不管虎崽们多么调皮，身为母亲的她却始终温柔相待。孩子们对她也十分依赖，总是喜欢时刻围绕在贝娜的身边。据饲养员说，小老虎都是喝着她的母乳长大的。可随着虎宝宝们慢慢健壮起来，现在贝娜的奶水根本无法哺育4个孩子，于是饲养员就将冲泡好的奶粉交给贝娜，再由她喂给小老虎们。细心的贝娜每次都会自己先试试奶水的温度，然后才放心的将奶嘴送到虎崽们口中。她一只手护住小老虎的背部，另一只手将奶瓶稳稳地拿在手里，这专业又娴熟的动作堪称一位模范的母亲。白天多数的时间里，贝娜会陪孩子们一起欢快地玩耍，她还会学着人类的样子将小老虎高高举过头顶。虽然不同的物种之间无法用语言交流，但却丝毫不影响它们